该出门的天气，往外看却有4名学童在马路上无处躲强风。第一个抱着电线杆，4人紧紧靠在一起挡风，其中有人松手，试图想脱困，但瞬间差点被吹倒，赶快又躲了回去。学童小身躯挡着狂风，冒险下课，让人看了好心疼。这是嘉义县南兴国小的学童被民众拍下影片上传脸书，引发争议。因为学童离电线杆这么近，恐怕随时有触电危机。家长来接小孩也忍不住开骂。这大汉你敢会开咩？这个风雨安尼？危险啦！危险对啊！哎，伤快压制来了，伤快超过啦。这算这有啥写路用？我们心里还是觉得非常的不舍，带给县民的不便，我们也觉得非常的抱歉。而嘉义市运动会竟然还照常举办，选手在风雨中比赛田径，但发生意外了，棚架倒塌，有学生受伤，被吹出来，然后打到旁边的学生，从肚子这边横的打过去，然后手部这边刮到，然后要缝。意外危险状况不断，市长涂醒哲眼看着意外，还振振有词：这些小孩子回去或者怎么样，有没有乱象可以报？像这一种其实是不是非常好的一种心态？先骂完媒体，还要辩驳，认为上半天上班上课是最负责任的决议。早上上班上课，下午停班停课，这个是最负责任的。台风假放不放，生杀大权操之父母官手中，家长困扰，学童受惊吓。市长这番话是傲慢，还是根本看不见民众的苦？记者侯国文在报道。